各位观众朋友，跨年烟火还没到，但有人已经先把喜马拉雅山当成101了。知名艺术家蔡国强最近跟户外品牌始祖鸟合作，在海拔5500公尺的雪山上放了一场3公里的升龙烟火秀，画面壮观没错，但网友一看直接傻眼，这不是烟火，这是炸山吧？虽然主办方强调用的粉末可以分解，排放也符合标准，可是网友还是不买单，毕竟那里不是夜市广场，是超脆弱的高原生态。最后始祖鸟急忙发文道歉，蔡国强本人也说会谦卑反省，还承诺要配合政府跟第三方机构来检测，如果真有破坏，会全力补救。总结一句，艺术可以升龙，但别真的把山给升天了啦。订阅我的频道，每天带你爆笑60秒。